各位 TVBS 新闻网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Coco 老师。那么现在来跟大家聊一下天秤座在2024年的运势会怎么样哦。2024年呢，其实天秤座的运势是相当不错的，你在职场上会有不错的表现，然后也会很容易就可以得到升迁哦，就是你的正财是很不错的啦。但是呢，偏财的部分啊，你要注意，就是说有时候会不小心，就是心情一开心，一个凉爽，你就钱包漏洞的这个部分要特别注意。然后呢，今年呢，天秤座你还会有创造不少新的人际关系，你的人脉会为你带来不少的机会哦。然后因为呢，木星进驻到天秤远行宫位的关系，所以呢，你在进修方面啊，你今年天秤座可以去进修一些新的技能，去学习东西，或者是说你去海外去研讨会去进修什么的，都会对你非常非常的有帮助哦。所以今年天秤座的朋友可以好好把握这个部分。然后健康的部分呢，可能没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。今年天秤座的健康运也是很不错的。然后投资的部分要特别注意，就是比如说在房地产，或者是说如果你有在玩股票的朋友呢，今年呢可能不要完全那么相信直觉的，我们再多分析一些，再去下这个决定，对你来讲会比较好哦。好，然后感情的部分呢，在2024年你有机会可能可以跟旧爱破镜重圆，或者是但是在这之前呢，你有可能会因为桃花太多反而觉得有点茫然，哎呀我该选哪一个。对，可是呢，天秤座的朋友就是你就定下心来就对了，因为今年呢，天秤座是有机会脱单，有机会走入下一步，走入婚姻的哦。